死者身份已确认，太府寺少卿侯南。那就是普通的心蚕丝，死亡时间昨晚亥时，死因是窒息，被裹进白茧之前他还活着。多大仇啊！手法凶残不说，这还示众，太狠了也。太府寺负责国库、金帛及谷物的保管出纳。侯南身为少卿，难免树敌无数。要不我去查查，看看他有什么仇家。这种事啊，不如我们先去问问紫苏。还可以从那白茧入手。三胖，你先去彻查一下所有养蚕的人家吧。好。你这是疯了是吧？我错了！错了值几个钱啊？给老娘站住！看我今天不弄死你！我让你站住，听见没有？啊！行啊你，老娘平时待你也不薄，你这是偷到老娘头上来了！哎，怎么能说偷呢？其实呢，我只是想早起帮你打扫一下房间。一想到你房间里面整整齐齐的样子，我就好激动啊！然后我就不小心一激动就打翻了你的这个盒子。我让你进我房间了吗？啊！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掌柜的，早上没人采买吗？没肉了，咱们买了呀，我亲自订的。哦，原来在这儿等着我呢。这事儿不是你想的那样，我只是想单纯报答你对我的知遇之恩。不说是吧？来人呀，帮我抓贼！是我。店里全天的供应量，全被你一个人吃了？怎么可能？哪吃得下呀？我只是用那些肉炖了一锅肉汤，炖了整整1宿，再用那些肉汤下了面条，特别入味。早起就得这么吃，才对得起自己的勤劳。那肉呢？都熬成汤渣，我给倒了。不过锅子我刷得非常干净，你就不必夸我勤劳了。哎，大人别打脸，我靠脸吃饭的。等等，这些首饰我给你修。我这些首饰那都是金丝银线穿的，你能修啊？别说金丝银线了，就是水丝火线我也能修好。你说的？嘿嘿，这个。夫人，侯少卿是否有什么仇家？仇家？或是政敌？这些事，主人从不说与我听的。萨摩，你过来看。迷香，你都认得还要我看？
脏，让你帮我捏出来。当牛做马要有当牛做马的样子。哎，迷香，这香炉谁负责的？崔西，府里的大丫鬟。官人的意思是，她不可能的。崔西在府上一直乖巧本分。她现在在何处？去，叫崔西过来。是。夫人是何时发现侯少卿失踪的？京城发现的。他昨晚彻夜未归，夫人没有察觉吗？我家主人操心政务，常在书房里过夜的。夫人，您叫我。两位查案的官人有话要问你。这书房里的香炉，可是你负责的？是。那这迷香，你作何解释？迷香，香料是夫人配的，我点完之后，夫人便吩咐我出去了。夫人，香料是我亲手配的，绝对没有问题的。翠西，昨夜亥时你在哪儿？在自己房间。可有人证？我与平儿同屋，可她今早才回来。是，昨夜夫人有些头疼，我便睡在夫人房里了，以便照应。萨摩，那个丫头戴的就是这种簪子，比侯夫人的还贵。我让李治买了一只来给你看看。不错，可以。这种品质的，再长3、5只，我的气大概就能消了。哎，你们，怎么了？老大，你们知不知道，这个蚕啊，从卵长成茧需要多久哦1个月。哈哈，就是1个月，这是常识嘛，对不对？你别告诉我，你跑出去这么久，就查了个这个？怎么可能啊！我跟你说，这个蚕的繁殖规律是从卵到茧需要1个月的时间哈，这没错啊，这没错啊，你知道的哈。然后呢，我呀查了整个长安城所有养蚕的大户，我还查了1个月前刚开始大量购置蚕卵的人家。你们猜怎么着？查到了。数量极其庞大，根本无从查找啊！你就没在这里头查到不对劲儿的人家？客官，这边。有。谁？侯南自己家算吗？侯夫人，您家1个月前开始大量饲养蚕，敢问是何原因？
生辰何时，直到前日父亲说与我听，我才知道的。这身衣裳是夫人赠我的生辰礼，制作剪裁，夫人都亲自过问。我以为自己终于能过上有爹娘疼爱的日子，可是我没想到。好了，好孩子，从今往后，娘疼你。夫人，不要再叫夫人了，叫我娘亲吧。娘亲，娘亲。打扰一下，你是何时进府的？大约2、3月前吧。那你之前在青楼的时候，可有什么相好的主顾？你说什么呢你？怎么啦？没事提人家伤心事儿干嘛呀？我跟你说没说过，我断案的时候不要打扰我。不打紧的，真心实意的想好没有？倒有个常来捧场的老叟，挺痴心的模样。可自打我进府后，我们也再没见过了。那这个有完没完？陈年往事跟这儿，哎呀！老叟是谁？好像是个大官来的，姓萧，叫萧生。对，就是他。太子詹事萧生，是。你可工于诗词，还是通晓音律？我从小研习，算是谋生的本事吧。你这是怎么看出来的？你俩之前认识？这位姑娘，我们老大肯定不认识。可是萧生萧詹事是我们老大的启蒙老师。不，你是属狗的吗你？哎，眼下北方边境失利，百姓饱受战火荼毒。二位以为此事当如何处理啊？萧某以为应以民生为重，主动出击，驱除外敌。眼前敌兵虽然活跃，但只是小股分头势力作祟。若能个个击破，那无异于断敌方之手足。萧公言之有理，敌方虽然大胜，却也是元气大损，正骄且躁，而我军恢复速度远快于敌方，此时出兵快攻，当是良机呀。二位大人一向都是主战派，可是此种战法需要我军精兵能稳定发挥实力。现在是新帅带兵，士气如何尚不可知。倘若贸然出战，恐怕是要吃亏呀。只怕假以时日，敌方亦已养精蓄锐，更加难以对付了。如此，明日议政时将此事禀告陛下，与各部共同商议。好。哦，对了，今日上朝时，太傅寺少卿侯南无故缺席，二位可知是什么原因呢？不知。吕延忠也未见踪影。谏议大夫吕延忠称病告假。父亲，上官子苏见过萧詹事、程仆夜。什么？我等先行告退。此事当真？确认无误。这侯南不掌太傅寺实权，有谁又有什么必要要对他下这么重的手呢？彻查此事，以防节外生枝。是。另外，增派人手，保护好谏议大夫。吕延忠，他二人干的那些勾当，程仆夜不是马上要查清收网了吗？涉案人员都在地方上，也不至于。
先按我说的做。是吧？主人，主人，你死得好惨呐！快，禀告夫人，快啊！1天之内2位官员丧命，真有些蹊跷。哎，蹊跷。你干嘛呢？我看这些蜡烛，剩这么多烛油，我拿回去熔一熔，能做出好多根新烛来。再说了，咱们自己用不完，我还可以拿着去卖，又可以赚一笔钱。府上怎么这么多烛台？还有这么厚的蜡油，看来你们家挺费蜡的。啊，禀官人，我家主人视力不大好，白天倒是没什么，就是入了夜不行，晚上不多点些灯的话，一点都看不清楚。这吕延忠身居要职，啊？要职？谏议大夫，正五品上，不算要职。哦，还以为他是个小官呢。啊？双爷说这吕大夫是感染某种寄生虫而亡。寄生虫这种东西嘛，吃了不干净的食物，沾了不干净的水，才有可能染来的。不是的，主人恐怕是被萤火虫给咬了。啊？萤火虫？哦，主人生病初期向我们提过，有一晚，主人他刚睡下，就听见有人敲门，他去开门，却不见人，回屋就被萤火虫给咬了。这萤火虫不咬人的吧？怎么了？这2起案子，没准真有关联。怎么说？如果这个凶手是精通于蚊虫饲养之道的人，就可以通过人为操作，令这个受害者感染寄生虫。饲养蚊虫是有这样的人，不是操蛊，而是这些人研究蚊虫的习性，利用他们的本能引导他们。有研究精深者甚至可以催熟他们，比如说，他们可以加快蚕的生长进程，令蚕卵7天内长成茧。你去找四娘，问问她听没听说过城里有这种人。怎么这么会指使人？那你呢？我回一趟大理寺，查查2个受害人之间到底有没有联系。萤火虫。客官慢走啊！紫苏姑娘，喝杯茶压压惊。哎呀，都在呢。哎呀，你们真是不知道，那个谏议大夫吕延忠。紫苏姑娘，我这刚说到吕延忠，我没说什么农毛区啊。算上你这次呢，他已经是第4遍听到别人跟他详细描述那个吕延忠的死亡惨状，听一遍呢就得上楼狂洗1遍澡。照这个架势，现在是不用听完就得上去洗了。哎呦，紫苏姑娘，我不知道啊，我。恭喜你啊，三胖，你已经成功的离紫苏姑娘越来越远了。信不信我一口鲜血喷你脸上？好茶。久等了，有头绪了。紫苏已经跟我们说过了。紫苏，他跟你们说什么了？紫苏说，有一个姓程的大官早就暗中调查侯南和吕延忠在地方联合售卖官职的事情。尚书左仆射程同。对，他还说，买官的人早就已经被刑部派人监视了。与此案相关的买官者都在地方上，基本可以肯定这2个案子与那些人没什么关系。三炮啊，你那边有什么消息吗？我去崔西崔姑娘原来的地方问过了，这个萧生萧战士确实常去捧场，而且到现在都是。什么意思？现在顶替崔西姑娘的呀，是一个家道中落的大户女子，她的才情比崔西姑娘可不知高了多少，很得萧战士欢喜。萧战士虽然年事已高，只是因为嗜爱诗词音律，所以对这些有学识的女子啊，他都是赏识怜爱。不过呢，都没有肌肤之亲。哎呀，
哦，对，这个崔熙崔姑娘啊，她能够通过侯夫人跟她的父亲相认，好像暗中也是得到了萧战士的帮助。不过崔熙本人并不知情。同我料想的差不多。说的那么好听，到头来还不是个见异思迁的老色鬼。用你评头论足吗？我让你问的是问了吗？问你话呢？哎，好了好了，问了，但是我确实不知道什么养虫的事。不要紧。你刚进门时说有头绪了，有什么新的进展吗？我们基本可以锁定嫌犯了。真的？在李元忠患病期间，他们家有个小厮失踪了，而且这个人就是李元忠看到萤火虫那晚的守夜小厮。那这么说，这个虫子就是他放的喽？他畏罪潜逃了？有可能。前段时间吕家人心惶惶，一直没人注意到少了个人。吕家的小厮，不是说是连环案件吗？那他跟侯南能有什么关系呢？暂时还不清楚。三炮，啊，你去把这个小厮给我查出来。紫苏姑娘，我再也不提李元忠了啊！你再跟我去一趟吕家。凭什么？我不去。凭你是我花钱雇的牛马。哎，三毛，你来看一下，这竹笼编得好细致啊，你可以拿去卖个好价钱。刚刚是我话说重了，驳了你的面子，抱歉。哎，我听说丰泰阁请了个新厨子，味道做得还不错，我打算去试试。刚刚怎么好像听到有人跟我说话？说什么？是你吗？哎，你看，这个是养虫的器具吧？这个笼子不是你说了让我拿走卖的？我是说里面是蚊虫，不是萤火虫。所以呢？难道不是它？大概不是吧。你看这个房间里，要有的话也只有蛐蛐罐，哪有什么养蚕的痕迹吗？吕府的守夜小厮找到了，在哪儿？已经送到双燕那儿了。哈？找到的是他的尸体，在城南的大石桥下面发现的。那小厮是淹死的，脸朝下泡在水里，大概就是淹死的吧。这块的水不急也不深，怎么能淹死呢？淹死倒不奇怪，奇怪的是，现在这个季节，这河里的水怎么会这么少呢？闭眼，想象有一片天空，天空的下面有大地，大地的下面有尸体，尸体也没有什么不好的，入土为安，尸体都会化作小花、小草、蝴蝶。干什么呢？啊，你们来了，双叶来过，这会儿回去验尸了。怎么了？一惊一乍的。啊，小花、
小草，小草。什么小花小草？重生的感觉。你说的？说什么说？怎么的？你要是女的，你还比不上人家紫苏呢。四娘不是女的吗？双叶不是女的吗？你又说我什么呢？夸你呢，说你美，说你美若天仙。我不信。说唱啥？等会儿，五哥，闭上眼睛，感受。说吧。那吕延忠他家死的那个小厮，脑后有被人按压过的痕迹，似乎是挣扎所致。也就是说，他也是被谋杀的。那小厮有个瘸腿的妹妹，听说那小厮对他妹妹一直很好，自己在吕家卖命，省吃俭用的拿了月钱全给妹妹。你可知道你哥哥近日是否曾与人结怨？从未听说过。哥哥最近带了好多钱回来，刚以为能过上好日子，结果他……钱？他有告诉过你那些钱怎么来的吗？没。不过那钱我没舍得动。哎，这钱袋看着好眼熟啊！你看哪个钱袋不眼熟啊？全城百姓的钱袋大概都被你过一遍手了吧？你上次见他是什么时候？就是他拿着钱回来的时候，大概6、7天前。那小厮背后还有个主谋，能花重金收买了他，那主谋一定是个有权有势的人了。恐怕这件事还是同买卖官职的案子摘不开。买官案的负责人是程同，去拜访他，或许有用。你不是要现在去吗？天上下着雨，我肚子还饿了，牛马还得请喂草料呢。程府离丰泰阁挺近的。丰泰阁？其实这饭呢，放晚点吃最好。马不吃夜草不肥嘛，对不对？二位官人有何贵干？大理寺少卿李治同程仆爷有话说。哦，我家主人不在，三位还是请回吧。哎，不请我进去坐着等吗？哎，是你呀？是你？啊，你们三个一起的？这2位是我的朋友。我们家主人确实不在，等主人回来，我一定转告他。三位要不还是隔日再来吧？啊？哎，不是，不在让我们进去等，干嘛轰我们？哎，真不在啊！你怎么认识程府的家仆？前几日闲来无事，在东市摆摊，程府的家仆在我摆的摊上买过鸡，40文一只，买了2大笼，说是他府上要摆全鸡宴。程府最近有办全鸡宴吗？老大怎么没邀请你？就你老大这副朝堂边缘人的样子，人家邀请他才怪呢。对了，子苏，问你呢，最近程府有摆宴席吗？应该是没有。程仆爷如果设宴，一定会邀请家父的。那就很清楚了。现在案情已经大致可以确定了，凶手就是那个程鬼，你们可以去抓人了。程同可是朝廷重臣，这种事情没有十足的把握，可绝不能轻举妄动。养蚕的人都知道，蚕很脆弱，不能直接拿手拨弄它，需要用到毛笔、毛刷，而鸡绒毛做成的毛笔最为柔软。程府的家仆在我手上买了那么多只鸡，说是为了摆全鸡宴，但他府上近期又并没有宴请，所以买这么多只鸡，就不是为了吃，很可能是为了鸡毛。仅在我手上就买了2大笼鸡，
因此可以推断，城官人家里应当是养了不少蚕，包裹侯少卿的蚕丝，应该就是这样来的。而且我没记错的话，我摆摊卖鸡，正是在7、8日前。7、8日前，伽罗虫师他们饲养的蚕，出茧的时间可大大缩短，而且蚕丝也比普通的蚕丝更为坚韧。也正因如此，蚕本身才更脆弱，需要用到最柔软的鸡绒毛皮。普通养蚕是不会用到这个的。伽罗虫师，你刚刚所说的都只是推论，程同与我们的案件并没有直接联系。有的，程家家仆买鸡时用的那个钱袋，此时正在吕家那惨死小厮的妹妹手里。哦，怪不得你当时说眼熟。那也就是说，程同买通了吕家的守夜小厮。没错。那这个萤火虫也不咬人，怎么能让吕元忠染了病呢？那根本不是萤火虫，而是蚊虫。蚊虫？蚊虫会咬所有人啊，怎么只有吕延忠感染呢？其他人都没事呢？确实是守夜小厮，趁夜把带有病源的蚊虫投放到了吕延忠的房间，令吕延忠感染了寄生虫。至于要避免误伤他人，方法很简单。吕延忠有夜盲症，夜不能视，起身必要掌灯。程同利用这一点，给了小厮携带寄生虫且身上涂有类似磷粉的蚊虫，让他于夜半将蚊虫放入吕延忠的卧室内。待吕延忠被叮咬后，小厮敲门，吕延忠起夜查看，必会点灯，蚊虫自然向着光源而去。蚊虫身上的磷粉靠近热气就会自燃，带病蚊虫便不会给其他的人也造成威胁了。所以吕元忠当晚看到的并不是萤火虫，而是自燃的杀人凶器。没错。作案的手法破解了，但是他到底有什么杀人动机呢？无非就是朝廷上的党派斗争嘛。可这3人在朝堂上不存在什么势力牵扯的问题。我知道了，程同的独子程孝和于1个月前在北部边境战事中战死，侯南和吕延忠都是在那一役中立主战的。哦，他这么做是为儿子报仇？子素，当时就这么2个人主战吗？还有一个人，萧生官人也是在那一役中立主战的，不过他平日与程同关系挺近，或许是这个程同才放过了他。不好说。你们最好还是去萧家查看一下才好。我们分头行动，萨摩三炮和紫苏去找萧战士，我先去城府捉拿程同，一会儿跟你们会合。好。李少卿，这里1个人也没有。没有。快搜！是。城府把我家主子请去了。这会儿应该还在那儿吧？不好，萧战士有危险，应该是被程同抓了。这事可千万不能让老大知道。怎么了？老大表面上一副不在意的样子，其实萧战士在他心里比他父亲都重。万一出事，老大非疯了不行。那就更不能瞒着他了。要是咱们因为顾虑耽误了营救，他会恨咱们一辈子的。三炮啊，有个事要辛苦你跑一趟。程仆偃，侯南、吕延忠结党营私、买卖官职一事，你都查清了？查清了。他们2人早晚要死，转交刑部便是了。你为什么要对他们下此毒手？朝廷处置是法，你动手是罪。这一点，你不清楚吗？这是犬子
赴战场前留下的诀别家书，其中详述了正确的作战方略，也写进了他赴死前的不甘。在原本可以不死的情况下，因不懂战略的文官贪功，不得不舍命冒进。他心中该是怎样的滋味啊！拿到这封家书的时候，臣甚至不敢想象他赴死时的恐惧。所以你才下此狠手。是，臣之所以选择这样的方式谋杀他们，不过是想让他们也尝尝那种明知要死却无力回天，只能等着死亡一点点逼近的恐惧。你既然心中有恨，为何现在在边防事务上仍是立主战呢？以当前的形势，立主战的方略是正确的，况且这也是犬子的遗愿。怪不得小河里的水少，水被人引走了。朕已留不得你，但怜你爱子心切，况侯吕二人原就难逃死罪，朕可许你自选一条去路，说辞体面，日后也将善待你的宗族家事。臣领旨谢恩，请赐鸩酒一杯。启禀陛下，大理寺报，太子詹事销声失踪。什么？你往日挚友也不放过吗？传旨，全力搜查营救。府里一定有夹层，搜到买鸡的那个仆人，才能找到萧詹事的下落。都站在原地，不要动。萧战士在哪？怎么问得这么直接？你不想从杀人动机听起吗？
端底下。在这儿。夫子，夫子，这水这么浅，那家婆不是说……我之前嘱咐三炮去找大木板，把出水口挡住了。虽然不能完全挡住水，但却能大大降低输水量。喏，你看呢？今儿菜不错吧？这可是专门给你们庆功的呀！蜜汁烧鸡。你这又是怎么了？能把那个鸡拿走吗？我现在看什么鸡毛、蚕啊、蚊虫啊，我就浑身发冷。啊，蚊虫都见不到，那你这个夏天可难过喽。等等，哎，别扔啊，留给我当宵夜。凭什么？我就不能自己留着当宵夜？紫苏，走，跟我端饭去。哦，小气。哎，三炮呢？是啊。嗯。你们到底在干嘛？